今天带大家看看，在潮汕花300块钱吃个冬瓜盅火锅到底有多快乐。冬瓜盅的哪一种比较好一点？它盅里这个就好。哦，那这个吧。天气好热哦。这快这。好，谢谢你。哎，你好，帮我切2个鸡腿啊，一斤是多少钱啊8块。我做火锅的，帮我取一下肉啊。小肉起来是不是？对对对，这个是鸡胸肉是吧？对。这个多少钱一斤？这一斤9块。然后鸡爪呢？鸡爪23。啊，一个大概多少钱啊？大一点3块，小一点2块。好，谢谢。21。虾一斤多少钱啊25。明虾的吧？对，大明虾。拿1斤吧。25。再拿2个鱿鱼吧。一斤35。59。这个是做那个火锅的那种生蚝的吗？对对对，10块钱。拿1包吧。鲍鱼怎么卖啊？鲍鱼一个5块就好。6个给我吧。1、6，丸要不要？自己做的，别人没有。章鱼丸是吧？一包20，卖你15块。拿1包试一下呗，40块啊。30、15、45。哦，给了。这是什么丸子啊？墨斗丸。这个呢？鱼丸，这个虾丸，这个猪肉丸，苦菜。虎翅吧。哎，苦翅丸。一斤多少钱？哦。33、28，这个猪肉120、26、88。要不你给我拼一点吧，好不好？好，可以。4个是什么？啊，鱼酒也拼，拿一点呗，大概1斤左右就可以了。这个不用太多啊。没事的，因为它不够啊。37、5块的放下记住，这5分钟。Hello， 有没有食品啊？现在？可是没有哦。那有啥？只有10人这些了。10人，那10人吧，再拿一点牛百叶吧，半斤差不多。122。对呀，差不多。好，差不多。哇，夏天到了，必须来个冬瓜盅火锅。那也不用这么大啊。大的才好吃嘛。哇，望远镜。干贝虫草花红枣下，鸡骨头下，再下点盐。再来留个水果酒。剩下这么多怎么办？放心，我有海尔506升全空间保鲜零嵌冰箱，海鲜肉类放日常冷冻智能恒温，牢牢锁住肉质口感。水果再放进鲜活保质区，存放1周还很新鲜。花茶坚果放干区，干货9个月也不易发霉反潮。自带的 EPP 超净系统，只需2分钟就能快速主动除菌。越银白的设计，看着也高级。来，长这么大第一次又站着吃，不然吃不到的那种啊！丸子先下，啥丸都有。鲍鱼一起下。好深啊！还有这个不行。等一下找不到了，我坐下的看不到你的脸。就是要这么吃才爽啊！丸子好了，章鱼丸真的是章鱼很好吃。还有这个很不错，虎翅心丸，有点回甘。来，再烫点牛肉，这样烫一下就行。哇，熟了，来。生蚝下，鸡腿肉。鱿鱼没下，找一下。哇！今晚主打一个捞到什么吃什么。好了。第一次吃饭全程站着吃。